别墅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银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算大展宏图。大事亲手提笔字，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。哎，大展宏图，关公都点头，有料。鸿运不能总是当头，因为当老。他说要玩就要玩得大，玩得大点。贼船越大，老鼠还坐得下，养下宠物，得罪小人。